我妈妈八十几岁啊，伊讲这间诶馒头就是正港伊六十年前诶主意。中的品相很多啊，所以先看一下。里面有什么东西？你看它品相很多啊。啊，这是韭菜，你阿姨有告诉你。哦，这是韭菜。一个韭菜，一个高丽菜肉。一个高丽菜肉好了。好好。你看刚刚这个店名看起来很好吃呢。哎，你刚刚没有吃这个吗？应该。哦。除了伊的早餐以外，今仔就是要来买伊的馒头。看起来是伯仔囝两代做伙做，因将着面皮透过这个机器，搁加几啊回。加几啊道。对啊，这是第二个囝，伊今晚要接这个工课。巧啦，有一技在身比读册读悬搁较重要。啊，馒头，你做的时阵，我的早餐来啊。依然的迄个甜豆浆。咸的，咸的哦。那我看到，咸的。对啊。蛮热销的，里面有胡椒嘛，葱有撒胡椒。哦，那葱有撒胡椒啊？对，有你也来对哦。我尝诶，因为尝啊对呀。啊，这是啥？这是加在。这个是山东大饼的葱油饼。山东大饼的葱油饼。对对对。哦。啊，这是三种诶，这是各一个，面包、高丽菜跟韭菜。高丽菜肉，这个是韭菜。哦，这个是高丽菜馅饼，就对了。嗯。可以顺便拍我们那个擀面器啊。擀面器是你发明的啊？不算发明啊，是自己做的。自己做的。自己想的，自己做的。哦，就是以前手迄个手的形状。我阿都练过，我为着。哦，练过呢，阿所以用家己哦，够咧。还有冰箱好用吗？哦，好用些啊，我够轻大啦。哦。阿仔。以前是这样啊，这个手一抽啊，这样抽啊，这样抽的话，手就会痛。啊，所以就用安尼，这个对。免人手来吹手管来对啊。哇，爱打球王。米粉做好了后，爱家救火，等等等。面包要很高筋的。哦，你讲馒头这是中筋的面粉啊，普普通蛋黄骨。一锅你若锅底炒，啊，一锅的啊，炒做加一锅炒三分钟。哦，啊，你讲摆一只蛋三分钟哦。不是，做中间。对，中间。要吹是加三分钟。哦，了解。夏天炒两个小时以上。哦，这个。自己煮的啦。哦，家己做诶，这辣油，啊，这个淋落去伊个甜度将来对，一点点，盖香吗？尾仔当然就是家买一堆馒头来炖咯。